踏入2017年12月及2018年1月初，北半球多个国家遭炸弹气旋袭击，即骤强暴风雪或炸弹低压，即一种温带气旋急剧增强，带来比台风或飓风更庞大的能量和强劲风速。炸弹气旋不单能够将大树连根拔起，破坏输电线路，更会引发洪水和水土流失。最近日本一个研究小组发现，炸弹气旋激起的海浪足以形成地震规模的能量，引发地壳深处的反应。当炸弹气旋遇上极地漩涡，从北极带来的酷寒强风可以瞬间将城市冰封。日本方面，2017年12月圣诞期间，日本北海道遭炸弹气旋及暴风雪吹袭，气温只有摄氏零下 8.1 度，北部录得26厘米积雪，至少13人在强风中跌倒受伤，逾百辆汽车大塞车。受低气压及冷风影响，北海道和日本海沿海地区持续降暴雪，新石和福岛部分地区积雪超过100厘米，日本海沿岸瞬间风力达每秒30米。随后2018年1月12日，日本新石县有火车困于积雪，430名乘客被困。以下是新闻媒体报道。日本新石县落暴雪，有列车因为路轨积雪太厚行不到，430个乘客被困车厢一晚，最少5个人不适送院。列车停驶了十几个钟头，部分乘客被困一晚之后，有救援人员协助离开车厢。铁路公司派人加紧清理路轨积雪，直到朝早十点半左右，列车才恢复行驶。出事列车载有600几人，原定由新石市开往长江市，昨晚大约7点左右驶到去三条市东光寺附近，因为路轨积雪太厚没办法前进，部分乘客自行徒步离开。新石县昨晚持续落暴雪，新石市的积雪有40厘米，三条市更加达到70厘米，列车服务大受影响，最少3个车站有列车要停驶。至于美国方面，2018年1月2日，美国严寒天气造成多地破纪录低温，南达科他州的阿伯丁跌至摄氏零下36度，是当地自1919年来最冷的元旦。内布拉斯加州的奥马哈市气温跌至零下26度，打破130年来最低温纪录。暴风雪造成全美至少17人死，空中同陆上交通大乱，超过5500个航班取消。美国严寒天气导致大规模停电，乔治亚州州长宣布28郡进入紧急状态。美国国家气象局气象学家盖里纳讲，预料纽约市四处出现5至10厘米积雪，由南罗德岛延伸至波士顿南面，缅因州东部更会经历30多厘米厚的积雪。严寒天气改以偏北方向推进，多个州份相继宣布进入紧急状态。受到这一股大西洋和加勒比海一带形成的爆炸性炸弹气旋影响，气压以破纪录的速度在21小时里面急降53毫巴，带动北极冷空气流到东岸，部分地区刮起时速高达113公里的强风。美国国家气象局表示，美国中大西洋沿岸到东北部地区将面临降雪或暴雪，纽约市迎来今年首场暴雪，预计降雪量超过30厘米，费城、波士顿和波特兰等地降雪量可能约38.1厘米。Good evening. This 843-acre oasis in the heart of Manhattan sits on land that 12,000 years ago was covered by a glacier. Tonight it's covered by nearly 8 inches of snow from a blizzard that hit the northeast today, the first major storm of the season. It dumped as much as a foot and a half of snow on parts of the region.
37,000 homes and businesses lost power. The wintry weather around the country this week is blamed for at least 15 deaths. Massive flooding swept through Boston, turning streets into slow-moving rivers, sending water into restaurants and office buildings while forcing evacuations. Firefighters rescued trapped drivers. Life quickly became miserable for New Englanders used to harsh weather. Those who didn't stay indoors lived to regret it. This is a major thoroughfare in downtown Boston. The snow has been coming down so heavily and the wind blowing so hard that the snowplows haven't been able to keep up with it. Strangers stepped in to help even when four-wheel drive wasn't enough. In Brant Rock, Massachusetts, high winds sent frigid waters pouring over the seawall and into the streets. About 25 miles away in Hull, Massachusetts, cars were washed away by the rising tide. Further up the coast, in Scituate, wind and waves turned ice into projectiles. Town manager Jim Boudreau. The ice that we're afraid is going to come up and actually act like shrapnel coming off the beach, so it's going to be a pretty wild situation. This was a scene repeated all along the East Coast as drivers discovered the laws of winter physics in Maryland. It's so slippery and icy out there, it's just, we're sliding everywhere. In New Jersey. Everyone stay in, don't go out unless you're essential personnel. Not good weather driving. The storm was so fierce that despite fielding 1,500 snowplows, New York had a hard time keeping the streets and highways clear. And usually thick-skinned New Yorkers couldn't wait to get out of the cold. It's too cold. Tens of thousands of people have lost power up and down the East Coast. And with the temperatures now starting to plummet, there are serious concerns about how they're going to heat their homes. This storm is roaring northward. Just look out the window. This is a whiteout. We're seeing. It's been several days of unusually cold weather hitting parts of the United States. From Florida, the first snowfall for 30 years. Can you believe this is Tallahassee, Florida? Where wildlife not used to the temperature are having to be rescued. While over in Maine, flooding is also problematic. While we were out here filming just moments ago, the ground underneath us collapsed. Thousands of flights have been canceled, schools have been shut, and parks closed in parts of New York State. Blocked roads, black ice, and power cuts mean a state of emergency has been declared, with up to 17 deaths being attributed to the weather. What's quite clear is this is a serious, serious storm between the very low temperature, the strong winds, the driving snow. Everyone should take this one very seriously and take precautions. So what is a bomb cyclone? It's when a storm creates a sharp, rapid drop in atmospheric pressure, meaning winds of up to 70 miles an hour, feeling like minus 40, several inches of snow, and dangerously freezing temperatures. State officials, clearing what they can, say they have emergency shelters, food, blankets, and generators on standby to help those in need. Boston, 受炸弹气旋侵袭，出现8年来最低气温。 僅攝氏零下6.7度， 港口出現大風雪，市內學校停課，烈風下雨雪急降，巨浪拍岸，寒流至少奪走8人性命。氣象專家預測，炸彈氣旋將帶嚟更大災情。嚴寒天氣包括冰雪同低溫侵襲美國東岸，燃氣需求升至歷史高位，至少35,000户冇電力供應，航空交通大受影響。 甘乃迪国际机场不单多个航班停飞，造成航班大乱，更令管线结冰、水管破裂，水如瀑布般从大厅天花倾泻，导致地面严重水浸，乘客需要到其他地方暂避，场面混乱。宾夕凡尼亚州公园河水结冰，尼亚加拉大瀑布亦结成冰柱。
气旋强风夹杂大浪，拍打美国东岸沿岸。麻省同缅因州沿岸不少地方水浸，国民警卫军出动救人，当局呼吁民众远离岸边。麻省旧银滩受冷气旋影响，大海结冰，冰层厚度足以支撑人体重量。受炸弹气旋影响，有三条鲨鱼搁浅在麻省雪鱼角湾，急冻成结冰鲨鱼。一月三日，美国最南部的佛罗里达州出现近30年来首次下雪，当地迪士尼乐园关闭。另外，太平洋一向是阳光与海滩的夏威夷岛，同样遭遇极端冬季炸弹气旋袭击，导致气温急降。美国西部沿岸新罕布什尔州的华盛顿山气温降至摄氏-39°C，体感温度更达至-73°C。大家没听错，置身美国西岸的华盛顿山体感温度竟然是摄氏-73°C，实在相当疯狂。美国政府部门警告市民需要留意皮肤有机会在短短一分钟内被冻结，要特别注意保暖。随着炸弹气旋影响，美国大西洋沿岸部分海洋冻结，美国东岸及中西部地区出现酷寒冰封，多达30个城市打破低温纪录，近1亿人受影响。因低温症汽车失事的死亡人数达22人。至于北美加拿大方面，受风雪影响，部分地区出现大面积停电。新不伦瑞克省、纽芬兰同拉布拉多省出现暴雪警告，魁北克则有大量降雪，出现强风以及风暴潮。新斯科舍省时速140公里强风吹袭之后，当地多达12.5万户停电。加拿大发出超低温警报，气温最低降至摄氏-25°C。著名的卡加里动物园为安全起见，决定将习惯在寒冷环境生活的企鹅移至室内。加拿大部分城市气温跌至摄氏-50°C，令大部分地区陷入冰天雪地。全国10个省里面有6个省发出极端寒冷警告，多伦多录得摄氏-22°C，破1960年摄氏-18.9°C的最低温纪录，积雪更厚达20厘米，横越加美边境。加上尼亚加拉瀑布的两岸亦结了冰雪，场面非常壮观。另外，俄罗斯的西伯利亚东北部的奥伊米亚康，当地气温低至-67°C，同全球有人居住地区最低温纪录-67.7°C相比，只相差0.7°C。当地居民指，他们不需要用雪柜冷藏食物，为免无法启动汽车引擎，车主会选择任由引擎长开。至于中国方面，2018年1月1日，中国出现入冬以来首次大范围雨雪天气，部分地区降雪量接近或者超过历史纪录，最强的一次降雪带来20至30厘米积雪。专家指，这次降雪范围和降雪量非常庞大，气象部门预报西北地区东部、华北南部、黄淮、江汉北部等地有中至大雪，西南地区东部、江淮、江南北部等地则部分地区有中至大雨。雨雪天气会令气温降低，道路湿滑，部分地区能见度低，有关部门已经密切留意交通运输、邮电煤气等能源供应以及对群众的影响。中国超过一半国土持续降雪，大雪造成停电，交通混乱。昆明乔子雪山出现2018年首场雪，积雪达40至50厘米。多个省市受暴雪影响，长江下游海陆空交通受阻，上海至北京高铁部分车次停运，
上海至天津、西安以及重庆方向则部分列车停运。其中安徽积雪超过40厘米，打破纪录。安徽省减灾救灾委表示，这次大雪是该省2008年以来范围最大、强度最强、积雪最深的降雪，造成15人死亡、106.7万人受灾、144间房屋倒塌，直接经济损失12.6亿元人民币。湖北省连日暴雪令当地陷入冰封，多处道路封闭，房屋倒塌，是湖北省自2008年以来遭遇最强暴雪，气温跌至零下14度，八个县共57.78万人受灾，直接经济损失9.91亿元人民币。其中湖北省孝感大悟园有孔雀养殖场棚舍被积雪压倒，初步统计有1300只孔雀飞走，压死压伤的孔雀不计其数，损失达8万元人民币。1月6日，黑龙江兴海湖的中俄边界出现一道长约几十公里、高约20米的巨型冰墙，形成冰筑长城。据了解，是因为当地风力强劲，将水面上的冰块吹至兴海湖东岸，形成这道美丽奇观。最初冰墙高度只有3-4米，后来才慢慢上升至超过20米。兴海湖气象站站长表示，冰墙实属罕见，需要长时间低温、强风，而且水面持续运动的情况下才会形成。新年第一周，中国东北部、中部以及西南部共23个省市大雪，导致交通大乱。西安、南京等地造成航班延误或者机场关闭，铁路和公路受阻，部分地区降雪量超过30厘米。就连中国南方亚热带气候的广东韶关等地都成为冰雪世界。位于清远市金子山、广东省海拔最高的玻璃廊桥和观景台变成了一座冰桥。此外，受寒潮冷空气影响，粤北山区降至零度以下，出现冰霜。地球另一处的非洲，2018年1月9日，非洲撒哈拉沙漠罕见降雪，原本红色的沙丘被白雪覆盖，蔚为奇观，积雪达16英寸厚，这个是当地37年来第三次落雪。当地气象局发言人指，欧洲上空高气压导致冷空气团往南移动，令撒哈拉沙漠小镇雅恩塞佛拉遭遇暴风雪袭击，突然降雪。至于欧洲方面，2018年1月3日，欧洲多处遭超强冬季风暴埃利诺吹袭，英格兰西北部沿岸翻起大浪，街灯被强风吹至不停摇晃。埃利诺为爱尔兰西岸带来狂风暴雨，第四大城市戈尔韦严重水浸，不少汽车在水中抛锚，西部地区27万户一度停电，电力公司警告电缆在恶劣天气下受损，呼吁民众切勿走近输电设施以免触电。其中受到冬季风暴埃利诺吹袭，法国北部部分地区风力达每小时160公里，巴黎戴高乐机场亦有航班升降受轻微影响。恶劣天气下，9人受伤，超过20万户停电，汽车、飞机和火车服务严重受阻。首都巴黎有大型金属架在强风下倒塌，有汽车被毁，不少树木被吹至连根拔起。气象局表示，仍有21个省维持台风警号。沿海地区强风和潮水高涨带来巨浪和水浸问题，官方呼吁居民远离沿岸地带。埃利诺横扫欧洲，阵风时速高达195公里，带来豪雨、冰雹和闪电，所到之处一片狼藉，导致全欧洲数十人死伤，数十万户停电，各国拉响强风和洪水预警。德国慕尼克和巴伐利亚关闭多间动物园，封锁高速公路。
荷兰阿姆斯特丹的斯希普霍尔机场取消或者延迟多个航班。自2009年2012荣耀盼望信息分享，预告将会出现破纪录的大自然灾难。随着信息分享以后，全球破纪录反常天气持续，为世界各地制造没完没了的重大破坏，持续出现冰封世界。显然整个世界的演进完全印证2012信息的准确性。Cryptocurrency Agent Program CCAP 課程內容，數位貨幣經過幾年進展和應用，已經成為一個生活化題目，所以教會將會展開深造班，精簡教導弟兄姊妹認真理解數位貨幣各種實際執行以及未來運作。教會已自行設立了一個 Program Cryptocurrency Agent Program CCAP， 在不久之後實行加密式數位貨幣代理認證計劃，帮助弟兄姊妹直课堂同考试，更明确了解将来的经济系统。课程划分为三个不同阶段，每个阶段均需考试才能够继续进深。Grade 1 Entry User Level 入门使用者。第一阶段分为八个部分。一、理解不同数位货币的格式。现时每种数位货币都有特定地址格式，例如比特币 Bitcoin 地址以数字1为起手，莱特币 Litecoin 地址以英文字母 L 为起手，以太币 Ethereum 地址则以 0x 为起手。大家需谨记不同货币的特定地址格式，不论私人钥匙或者公开钥匙都有既定储存和识别方法。二、各种货币的交易、传送以及接收，大家需要纯熟处理以及了解不同数位货币的操作方法以及买卖细节，例如收发数位货币的方式、交易货币的手续费以及细节条款等。三、Shape Shift 功能，除了熟用 KeepKey 的 Shape Shift 功能之外，亦需要学习 Shape Shift 网站的完整操作以及功能。四、KeepKey 使用，由电脑安装 Chrome Extension 以至整个 KeepKey 使用过程都需要完全清楚了解，包括删除以及重设程序达至纯熟使用。五、认识电子钱包，过往主日曾经向大家介绍了几个电子钱包，包括 blockchain.info、 KeepKey 以及其他 HD Wallets 等等。课程里面需要学习每款电子钱包的设定，从建立钱包、设立私钥以及备份钱包都需要纯熟运用，了解它的概念达至一理通百理明的程度。六、数位货币交易检定和服务是否正当 All Block Explorer， 学习检查货币来源，从其他工具查看钱包余额，以及善用 Twitter 等沟通工具确认不同平台的服务是否正常。七、 bitaddress.org 的运用，熟练运用私钥以及它的转换工具，在往后导出其他数位货币的时候，这个网页是一个非常实用的工具。八、 电脑保安设定，随着数位货币越来越贵重，我们必须学会检定电脑保安设定，怎样安装防毒软件以及修补电脑漏洞。总括而言，需要学习确定自己电脑处于安全情况下才操作数位货币。以上就是 Grade 1 Entry User Level 入门使用者资格。 Grade 2 Advanced User Level 进阶使用者级别。第二阶段首要是认识另一个 Hardware Wallet。 一、 Trezor Wallet， 一个多功能但使用较为复杂的硬件钱包，例如它并不提供自家的以太币钱包功能，只会为用户保管私钥。操作以太币的时候需要经其他网站，例如 MyEther Wallet。 Trezor Wallet 的设定细节和功能比 KeepKey 多。到第二阶段的时候，大家就需要学习使用这款硬件钱包。二、 Electron Bitcoin Wallet， 这个是一款电脑软件钱包，虽然我们并不建议选择这款钱包存放数位货币，因为 Electron 公司为不同数位货币推出不同钱包，例如 Electron Bitcoin Wallet、 Electron Bitcoin Cash Wallet， 每种货币都需要独立存放在电脑，但我们并非使用它存放数位货币。它有一个很重要的功能，可以为未成交的 Bitcoin 交易
補加手續費令交易更快執行。之前有一些交易停滯個案，是因為設定的手續費太低，導致 Bitcoin 交易或者接收一直無法順利完成。使用 Electrum Wallet 就可以為這些交易補加手續費，令交易能夠順利完成。所以這個是大家第二個需要認識的 Wallet。 三、了解所有硬分叉情況 Hard Fork。 假如需要取回硬分叉的貨幣，基本上要知道一些事項、原則以及懂得監察它的情況。四、認識及學習網站 My Ether Wallet www.myetherwallet.com 是一個完整的以太幣和以太坊錢包網站，支援以太幣、以太幣經典和以太坊產生的代幣 Token。 五、各類型平台的還原做法，學習在不同平台還原所有錢包，例如 Blockchain 的教學語句同樣可以在 Keepkey 還原。六、了解 HD 錢包引用路徑 Delivery Path， 因為 Delivery Path 的不同設定，你可以見到的錢包帳戶亦都會不同。七、如何使用各類型錢包公司的客戶服務及如何提供合適資料和跟進，操作不同錢包的時候可能會遇到一些自己無法解決的難題，我們需要分辨什麼情況下需要向錢包的公司尋求客戶支援，學習處理時的智慧以及提供相應資訊。八、初步了解和存放不同數位貨幣，包括以太坊近千種代幣。以上就是 Grade 2 Advanced User Level 進階使用者資格。 Grade 3 Cryptocurrency Agent 數位貨幣代理人。有關數位貨幣交易及以太坊代幣應用的部分，於第三階段必須對數字敏感，可以輕鬆使用各種英文網站。一、不同國家的交易平台，除了常用錢包之外，假如日後需要轉換其他國家的貨幣，就必須經過不同的交易平台，當中需要特別注意買賣、價錢和數量。試舉例，假如你預計賣出100個萊特幣並定價為1000元一個，但是不小心將售價設置為100元，一旦兩個數字混亂，將會造成嚴重損失，而且無法挽回，所以你必須了解所有原則。二、善用各種交易的應用程式，學習各種交易應用程式，熟練每個執行步驟，學習查看各類報表，尋找適當資訊確認不同數位貨幣的價格，甚或瀏覽數位貨幣新聞，掌握最新資訊。三、學習操作香港或中國的交易平台，例如 ANX、上亞、Tibit、火幣網。四、學習操作外國或台灣平台，例如 HBTC、Binance。五、交易中學習查閱價目表、成交表和落盤工具。六、了解各種手續費、轉換交易費是如何產生和計算。七、學習使用 Google Authenticator。 過往大家曾因為更換電話而忘記重設，但是日後使用交易網站轉帳數位貨幣的時候，亦必須使用這個程式，所以大家必須重新學會使用。八、以太坊運行智慧型合約，稱為代幣，平台上有近千種代幣，專門為了一些特定行業而創造。在第三階段會教導怎樣購買代幣以及這些代幣的意義。接著就是理論知識。理論概覽。一、認識 Blockchain， 簡單說明 Blockchain 的存在及安全性，如何以密碼學形式處理金錢。二、明白淘汰中心化或稱去中心化的意義。去中心化是指為何淘汰了銀行和沒有中間人的情況下，數碼貨幣交易仍然安全。以及為何只要取得 Private Key 或夠忙語句就可以取得你所有數碼貨幣。三、明白不同貨幣基於掘礦系統賦予的富有價值，分別是 Proof of Stake POS 及 Proof of Work POW， 了解為何 POW 的貨幣會較有價值。四、了解加密過程中掘礦費用的數位資訊。五、講解技術層面上增加 Block 的 Size 會令交易量增加的概念運用。六、
介绍以太币 ENS 优化后的系统，如交易系统更安全，令人难以查看你拥有的金额。以上概念会在理论篇略略讲解，虽然大家实际应用这些理论的机会不多，但是大家仍然需要学习一些数位货币系统的基本认知，相应地亦可以理解一些概念，例如一种货币将掘矿费降低及改为大量快速交易，虽然似乎是有利，但是当人们可以轻易掘矿得到甚至无限量拥有的时候，这种货币已经相对地不再值钱，因为量多变得不珍贵，人们亦不会再珍惜，甚至很快会被淘汰和变得一文不值。当大家完成不同阶段，得到不同认证，完成整个课程，甚至完成 Grade 3 考核之后，就成为一位教会信任的 CCAP 成员。数周前，我们已经分享了众多 Bitcoin 及其他加密货币的资讯，而今星期震动全世界的大事必然是 Bitcoin 的大跌，因为中国及南韩有消息传出将会进一步规管 Bitcoin， 令 Bitcoin 由今年的高位$19,800跌至$10,000以下，跌幅达 50%。 然而这个正正应验日华牧师对 Bitcoin 的分析，就是 Bitcoin 有着短时间内升跌 50% 的特性。除此之外，就连报章亦察觉 Bitcoin 有这种特性。与此同时，我们能够更进一步分析 Webbot 对 Bitcoin 预测的准确性。 Webbot 最初的设计本来就是为了捕捉大众将来发出的声音，编写投资建议，而现时的 Webbot 正正是针对 Bitcoin 及其他加密货币提出建议。同样，我们认识加密货币亦是始于过去 Webbot 对未来的预测。我们发现 Webbot 的特性能够捕捉大众将来发出的呼声，正如过去主日信息曾提及人类拥有预知将来数秒钟的能力，但 Cliff High 亦无法分辨大众的谈论究竟是一些已发生的事情成为了全球焦点，定是大众希望发生一些事因而作出的谈论。假如是后者的话，将来这件事就不会发生。但加密货币是一种新发明，大部分人都不会因为对加密货币有预期，所以互相讨论，很多时是报章报道了事情的发生，所以才会引发讨论。因此 Webbot 过去对 Bitcoin 这种新发明的预测都是非常准确。例如早于2016年11月的 Webbot 已经预测 Bitcoin 将会升10倍，并且达到$13,000及人民币80808元这个数字。而2017年将会是 Bitcoin 超级通胀泡沫庆典。 Webbot 这份预测已经于2017年1月15日的主日信息分享了，而当时 Bitcoin 价格只是低于$900，即人民币6000元以下。因此当时预测的数字80808简直是天方夜谭。但现时回望， Bitcoin 真是如 Webbot 所预测上升超过10倍，成为超级通胀泡沫庆典，不但到达预期的80808，甚至升至130,000人民币。当然我们在这个星期看见 Bitcoin 又一下子由高位跌了 50%， 低于$10,000，即人民币65,000元，好像跌入谷底般。但值得留意，2017年1月谈及 Bitcoin 价格预测的精华短片并没有收录在 YouTube 版本的主日信息，只是于主日会场播放。换句说话，任何没有回石安教会的，只是藉着 YouTube 收看主日的街外人，都不会看见这条精华短片及我们对 Bitcoin 的预测。因为香港充斥着埋没良心以消灭石安教会为乐的传媒，事实上早于2013年，石安教会已经开始教导弟兄姊妹 Bitcoin 及加密货币，但主日信息播出后立即有传媒报道指教会鼓吹买 Bitcoin， 甚至有投资专家忧虑信众入市会接火棒。但当时 Bitcoin 的价格是低于$600，假如当时买入直到现在真是接火棒，当泡沫爆破后连本金都输掉吗？究竟有多少人听信了这些自称专业财经报章的报道，因而蒙受损失呢？数年后到了2015年， Bitcoin 的价格升至约$2,000，却出现了另一些报道将主日的主日信息与陈亚式推销的故事绑在一起，并且请来前会有坏学生作出抨击。
直到现时2018年 Bitcoin 的价格已经上升至$100,000以上，事实已经让我们看见日华牧师多年前的前瞻性分析实在准确无误，并且多年来于各种野兽般的传媒攻击下，仍然尽心将最好的教导分享给弟兄姊妹。今日当我们回望这些传媒是一番好意提醒其他人，定是心存恶毒，大家已经明白了。数年后的今日，当然不会有任何传媒出来道歉澄清当年的报道，甚至过去石安剑的经验让我们知道，即使教会送上最好的教导，免费送出最好的产品，传媒亦只会继续扭曲现实，将黑写为白，白写为黑，前会有坏学生亦会一同乘机合奏，目的就是令石安教会的弟兄姊妹承受不必要的压力，甚至迫害，最终被迫离开教会。他们就好像狼一样，无时无刻都想偷走并杀死草场上的羊，这个就是他们损人不利己的歹毒心肠。既然如此，我们已经没有责任去照管教会以外的人，正如圣经提及不要将珍珠放在猪面前，因为这些猪不但不会感激，更加会反过来咬你一啖。现在我们已经知道2018年将会是我们因着加密货币而得着第四个动势的时候，但同时间各国政府也会希望能够控制 Bitcoin， 因而加以打压，导致所有 Bitcoin 的资讯亦都零零散散，众说纷纭，网上甚至充满陷阱，令人不但买不到 Bitcoin， 甚至被骗去金钱，即使买到亦会因为不懂保存在口袋中被人偷去，不能够安全地持有直至升上天价。所以世界上除了石安教会之外，没有任何人会将加密货币的全面知识和技巧有系统地教导出来，并且愿意扶老携幼因材施教。既然这个是神给予我们今年的托付，我们当然会尽力实践于弟兄姊妹身上，但并不包括石安教会以外的基督徒或者外邦人。因此教会在这里重申，任何有关 Bitcoin 的操作技巧，包括 CCAP 的教材及教会对 Bitcoin 走势的预测，都不会收录在 YouTube 版主日信息。今篇主日信息的 YouTube 版这个 Bitcoin 的补充精华短片亦都只会播放到这里，以下对于 Bitcoin 今年的预测将不会加入 YouTube 版本，免得神将栽种奸恶的罪临到我们头上。今集曼德拉效应专辑221会为大家分享更多曼德拉效应个案。第一个个案是与古埃及文明有关，相信各位有留意同长期收睇2012荣耀盼望信息的观众都会知道，古埃及九柱神即古埃及文化里面最重要的九个假神，分别代表数字一至九。这些假神的形象多数是人形，有些是人头，有些是动物的头，例如俄塞里斯和伊西斯是人类的头，荷鲁斯和太阳神 Ra 是鹰头人身，死亡之神阿努比斯 Anubis 是狗头人身，以及猫头神 Bastet 等。但是极可能因为曼德拉效应出现了一些我们从未见过外形非常奇特的动物头人身的埃及神子。试问大家有没有曾经见过途中一个以甲虫为头部的怪诞假神呢？这个甲虫头的埃及神头部几乎是全黑阴影，没有任何细节，假如任何人曾经见过，相信都会一见难忘，因为实在太过古怪。现今现实里面，这位埃及神子称为海布利 Capri， 象征日出以及再生，因为太阳升起和落下同圣甲虫滚粪球以及普卵有一定联系，所以就以圣甲虫为象征物。现在我们会逐一展示网上这位甲虫头埃及神的绘图，大家以往有没有曾经见过他任何图片呢？是不是第一次见呢？以下我们逐一看看。相信大部分观众都从未见过形象这么古怪的埃及神，极可能古埃及假神的故事、形象和历史已经因为曼德拉效应而改变了。第二个个案同样是2012信息曾分享的题目，这幅中世纪名画不单止以圣经四福音内容为题材，而且拥有共同信息的电影《达文西密码》亦曾重点提及。这幅名画和另一幅同样出现曼德拉效应的名画《蒙罗丽莎的微笑》齐名，就是最后的晚餐 The Last Supper。
达文西在1495年至1497年在意大利米兰恩宠圣母院的食堂北墙绘制了这幅大型壁画，描绘主耶稣基督被捕前和十二门徒共进最后晚餐，并立约定下圣餐仪式的情景。但现今现实里面，世上最伟大的壁画之一《最后的晚餐》，在作画完成的155年后，即1652年，被修道院的人在壁画下方建了一道小门，截去画中主耶稣和三个门徒的脚。好像图中所见，壁画下方的长台中央本来是主耶稣和三位门徒的脚，却被这扇后加的门截去。但大家的记忆里面，这幅名画下方曾出现这道门吗？相信大部分人的记忆里面，这幅名画的原著并没有这一道门。假如过去366年这幅名画的原著版本一直有这一道门截去主耶稣和三位门徒的脚，相信任何看过壁画的人都会留下非常深刻的印象。因为这道门严重破坏原著，非常突兀，非常碍眼，任何人都会一见难忘，并且会想以这道门破坏名画的人实在愚不可及。事实上，达文西在世的时候已经是意大利非常著名的画家和艺术家，怎可能有人会将当时已经人所共知大文豪达文西最伟大的作品之一造成这么愚蠢的破坏呢？你能够想象一间信奉主耶稣的天主教修道院竟然会有神父和修士单单因为方便出入而在这幅壁画开一道门，甚至选择在基督教最神圣至高无上的主耶稣脚下开这扇门呢？这个是完全不合理，甚至以天主教的角度来讲是对神的一种亵渎。当我们在网上搜寻 The Last Supper Copy， 即最后的晚餐的仿制品，你会发现只有极少数仿制品或者二次创作会加上这一道破坏原著的门，绝大部分仿制品和二次创作都没有这一道在366年前已经出现并破坏壁画的门。明显以往的旧现实里面，大部分仿制最后的晚餐的画家眼中都从未见过原著下方竟然有一道门遮盖壁画人物的脚步。明显世上最为人所认识的壁画之一《最后的晚餐》已经因为曼德拉效应在366年前已经被人在下方开了一道门，截去画中主耶稣和三位门徒的脚，破坏了这幅名画。第三个个案，相信大家都曾经在电视节目或者网上听过或者见过白化症的人或者动物，例如狮子、老虎、鹿和犀牛。但是大家有没有曾经见过纯白色的长颈鹿呢？上年2017年9月，各地新闻大肆报道一个前所未见的发现，在非洲肯雅竟然发现并拍下成年的纯白色长颈鹿的影片。这个是人类第一次拍摄到的纯白色长颈鹿。然而，为什么这件事极可能是因为曼德拉效应而诞生呢？首先，人类从未见过或者拍摄过纯白色的长颈鹿。虽然白化症在动物界并不罕见，甚至人类社会亦不罕见，但过去20年，全世界一直有数以百计，甚至数以千计，不同的动物专业团队分布全世界海陆空，全天候24小时研究拍摄不同地区的动物生态。但直至2017年9月才拍下这只白色的成年长颈鹿。第二，这次拍到的是成年白色长颈鹿。长颈鹿是非常高大的动物，甚至是世上最高的动物，并非一只细小动物。而纯白色长颈鹿是非常显眼，相信远在一公里以外都可以轻易看见。但是竟然在2017年9月人类才首次看见这只外形巨大的纯白色长颈鹿。它的成长过程一直没有被发现，似乎太过不可思议。除非这只成年的白色长颈鹿
是因为曼德拉效应才突然凭空出现。咁又唔识喺2013年当你去分享到时间秘密呢套信息啦，我相信好多弟兄姊妹对佢哋嚟讲都系一个好深嘅记忆啦，因为里面有好多崭新嘅概念，同埋一啲可以咁讲，连科学家都未能够分享到嘅层面啦。而牧师系能够好崭新地咧去分享咗出嚟。咁例如当时牧师讲到啦，过去、现在同埋将来系同时存在啦。而喺今日啦，当我哋见到咧，呢个曼德拉效应嘅世界咧，我哋就再进一步见到咧，原来连历史啊，即系已经发生咗嘅历史咧，都可以被改写嘅。而我相信呢一个曼德拉效应对好多而家嘅科学家嚟讲咧，更加系超乎咗佢哋能够所想象。咁但系当我哋而家从牧师一路分享时间秘密啦，去到天马座行动，再嚟到而家呢一个嘅曼德拉效应呢条信息里面嘅时候咧，牧师可唔可以再进心分享一下咧？关于时间秘密你嘅进一步一啲嘅理解咧，又或者就系会唔会有一啲牧师你崭新嘅启示系可以再同我哋去分享咧？咁其实首先可以话一个事实啊，就系、是、到现时嚟讲咧。全世界嘅科學總和都解釋唔到曼德拉效應嘅，因為我哋自己本身就係見證人，我哋上網睇好多人講曼德拉效應啊，基本上係冇科學家就嚟講，而就算所謂嘅科學家咧，即係簡直佢偏去某一個嘅行業嘅科學家咧，就會講到啲語無倫次嘅結論出嚟嘅，即係做記憶學家就話人哋記憶錯亂，精神學家話人哋癲嘅。电脑学家就因为电脑影响，九廿几个完全系自己有冇就系佢用翻自己嗰行去解翻，即系等于个猪肉佬去解呢件事嘅时候，喺猪肉唔新鲜，导致啲人食到咁样噶啦，咁都得噶，系咪？即系你会发觉直情系语无伦次啊，直情已经因为根本嗰个系即系有少少不自量力咧，系超越咗佢哋自己本行嘅尝试跳级去解一样咧，根本佢本行再乘多一万倍都唔能够解得到嘅范围嚟嘅。今集曼德拉效应专辑222，又话牧师会同大家分析点解现今世上各种不同类别嘅专家都冇一个能够完全解明曼德拉效应嘅来龙去脉，甚至根本冇任何专家有资格去解释曼德拉效应。原因好简单，亦非常基本。首先，过去半年又话牧师关于曼德拉效应嘅分享，已经让我哋知道。曼德拉效应是与时间和时空穿梭的能力有关。现今世上没任何专家或者科学知识能够理解和解释，因为他们的认知范围里面根本没有人可以时空穿梭，也没有任何证据证明有人能够时空穿梭，所以在他们的知识范围里面没有任何人可以以时空穿梭解释曼德拉效应。就如上星期主日信息中以所谓的专家评论 Bitcoin 将会一文不值的例子一样，他们就如一位卖菠萝包的大妈，以无私去批评苹果公司推出最新最快及最多功能的 iPhone X 的价值应该和菠萝包一样只值5港币那么可笑。因为一位只拥有卖菠萝包知识的大妈，又怎能够理解世上最精密及最先进的电子仪器 iPhone 为何价值接近1万元港币呢？但他却批评 iPhone 太贵，甚至愚昧地说它最多只值5港币。同一道理，现今世上任何一个领域的专家都没有能力解明曼德拉效应，正因为他们并非时空穿梭的专家，他们无法进行时空穿梭，亦没有历史证明他们过去或者将会可以时空穿梭，所以他们的一切解说都只是凭空推测。在他们的知识范围里面，对于历史上前所未有难以置信的曼德拉效应根本无从入手。又和牧师却和他们完全不同，因为由2015年3月开始，又和牧师分享的一连串共同信息，例如天马座行动、玫瑰园计划以及923的共同信息的时候，已经有充分证据证明历史中有人能够预知未来，甚至时空穿梭。将石安教会过去33年的一切历史踪迹和大事日期以各种方式隐藏在历史文物、伟大建筑以及城市基建和规划入面，目的是向全人类证明石安教会就是时间中的绝对存在的辛苦。更加有充分证据
证明将这些印证刻画在历史当中的人物，其实就是将来被提之后得着时空穿梭能力的辛苦石安教会。就如神赐下第一个2012荣耀盼望信息的超时空印证4794英里的拉线，已经证明不单有人可以预知石安教会发源地和圣殿根基石的距离，甚至可以在创世的时候已经预定地球的大小、圣城和香港的距离，以及人类历史中设定英里的长度，并相让水事件和 Bob Jones 接收荣耀列车预言之间的日数正是4794日，和拉线距离的数值完全一致。单是这个印证已经证明神是完全掌管历史，并且过去、现在和将来是同时存在，人类历史的一切早已经预定，在神面前没有任何意外的事件。虽然活在时间流中的人类没可能做到，但拉线却是神给予人类的明证，证明神可以时空穿梭预知整个历史，甚至预早在历史和大自然中留下预知将来的证据。所有共同信息都有着拉线的相同特性，就是神在历史和大自然中留下证据，印证石安教会就是辛苦，并且所有共同信息都是辛苦在历史中为自己留下的印证。所以单是拉线的信息已经为石安教会打好基础，解开古今中外从未有人能够理解的真相，就是时空穿梭的秘密。而另一个2012信息题目《黄道十二宫及星际启示录》同样与时间和时空穿梭有关，因为天上星座的位置贴在地球上面，竟然有人可以准确预知人类历史，甚至天上88宫，原来是用来解明大部分尚未发生的启示录预言，当中更加找到石安教会身份的共同信息和预言，例如银门和四马。然而只有当神在创造世界之前早已预定人类历史，甚至是预先定下结局之后，才回到历史之初创造世界和历史，才有可能出现这种以天上星座预言整个人类历史大事的现象。但世上唯有石安教会能够将星座的奥秘解明，进一步证明唯有石安教会能够明白有关时间和时空穿梭的秘密。因为世上所谓的专家连有没有人可以时空穿梭都未有定论，甚至世上大部分神学家都不知道神是创始成终的神，更遑论可以明白时空穿梭呢？所以无论是拉线、黄道十二宫、星际启示录以及天马座行动信息等，已经证明神和辛苦是完全掌管历史。既然他们能够完全掌管历史，所以他们亦同样可以改变历史。曼德拉效应的出现证明历史被人改变了，但现今世上什么人最有资格解明曼德拉效应呢？当然是已经多次经历将来的自己以时空穿梭为自己制造共同信息印证的石安教会。除此之外，世上已经再没有另一个人或者另一个群体有相同经历。例如一位只知道大脑记忆怎样运作的记忆专家，又怎样用记忆解释因为时空穿梭而改变历史的曼德拉效应呢？又怎会明白有人可以预知将来呢？他们对曼德拉效应的评论正如一位卖猪肉的人一生只懂得怎样卖猪肉赚钱，又怎能够理解量子物理学呢？因为他的脑海里面完全没有量子物理学的知识，根本不能够明白量子物理学。曼德拉效应已经向我们展示有人可以时空穿梭改变历史，但世上有哪个可以理解时空穿梭呢？难道不是只有历史和现实中所有时空穿梭实例都指向的群体石安教会吗？正因为石安教会从圣经预言以及历史所有共同信息例证理解真正的时空穿梭实例，所以又或牧师才能够从千万人中找到 Webbot， 找出今日已经升价百万倍的 Bitcoin， 并且以圣经启示录的角度理解一切世情发展，全面参透曼德拉效应，对曼德拉效应的理解甚至比世上最聪明最有学识的人都高出百倍以上。所以在网上有些林林种种很傻很怪异的解说，但问题就是说如果想知道和解到它的呢，
咁啊，梗係即係我哋永遠都係噶啦，即係等於你睇一啲人關於金融嘅見解，你梗係永遠揾嗰啲能夠先知先覺嗰啲人噶啦，即係馬後炮、後知後覺嗰啲人，你仲信佢？咁你都傻埋咯，一定係咪？咁你一定揾先知先覺，但你全世界能夠可以喺呢一點先知先覺咯，我相信絕對就只有石安咯。因為就算連我哋當時講個題目喺當時講啊，弟兄姊妹都會覺得哇，點解會講咁嘅題目噶嘛？咁其實我哋就因為當時我哋講2012信息啦，開始引發我哋對時間有個最初嘅觀念咧，就係嚟自陰謀論嘅，就係嚟自點解有人可以喺幾千幾百年甚至過萬年前預先知道邊年邊月邊日會喺邊度發生啲乜嘢事，並且用咁多呢啲共同信息去講嗰件事出嚟咧，好似911事件啊，好多關於預言911嘅電視啊、娛樂節目啊，哇！有冇搞錯啊？咁都得，係咪？咁我哋由呢方面對於時間有個好深入嘅認知同埋可以覺悟啊！覺悟咧就係話，原來世界上有一班人咧，人哋只能夠用陰謀去講，因為直情咧啲人驚啊，開始對佢哋嘅預知程度。因為點解驚咧？係因為聖經嘅先知都未到咁嘅級數啊嘛！嗱，呢個真係我當時都有啲震撼噶，因為你聖經絕對冇任何先知咧係可以預言到咁嘅級數。任何嘅圣经嘅先知，冇乜人敬得过摩西啦，因为佢系最先一个写摩西五经噶嘛，系咪？但佢叻在佢都系将佢写咗摩西五经啫。但系佢能唔能够将佢嘅所有预言做喺金字塔啊？你知唔知相差几远啊？你即系将一个预言做喺金字塔，同将个预言写喺羊皮卷啊，你都做得到啦。将预言写低或者录音，但系叫你将你个预言做一个好似基石金字塔咁俾我睇。但系而家全世界周围都系呢啲咁嘅嘢啊嘛。我哋就发现呢个啲人正惊到咧，只能够话阴谋论。究竟喺历史中建造共同信息有几难呢？试举一啲实例：13000年前建成嘅三座基萨金字塔，喺拉线距离指出咗2012荣耀盼望信息嘅三个年份，分别系2009年、2012年同埋2016年。其中最大冇顶部嘅一座金字塔。结构同样隐藏咗呢三个代表石安教会同埋2012信息嘅年份。对于13000年前嘅金字塔建造者，要拥有何等程度嘅预知，先至可以将呢啲关于将来嘅准确数值隐藏喺金字塔呢？首先，建造者要肯定当时10000年后有人会建造圣殿。此外，更加要知道所罗门选址建造第一所圣殿嘅时候，佢立根基石嘅准确位置。不容许有1英里误差。第二，建造者要知道当时约12000年后，即是现今约1000年前，人类定下的英里长度，用这个12000年后才定立的英里长度作拉线，才可以得出拉线的年份数值。换句话说，建造者并不是定下英里单位，而是预知人类将会在12000年后定下英里的数值，才可以诞生出金字塔的拉线讯息。第三，他们要知道13000年后将会有人类开始分享一套以数字和年份2012命名能够解开金字塔奥秘的信息，就是石安教会分享的2012信息。并且要知道这间教会将会在2009年得知拉线的秘密，继而解开金字塔的拉线奥秘和其他各种秘密。第四，他们亦要知道主耶稣将会在10000年后降生，成就救赎计划，将福音传遍世界，先至令全世界统一以主耶稣出生嘅年份为元年，先至可以诞生拉线嘅三个年份数字。因为所有拉线嘅年份数字都系以主耶稣出生为元年。例如以色列人立国系1948年，即系主耶稣出生后第1948年；巴比伦亡国系主前539年，即系主耶稣出生前嘅第539年。第五，大金字塔和圣殿的距离本身就是48万英码，已经预知并隐藏圣殿是以色列人出埃及后的480年建成，而大金字塔高度乘二就是962英尺，已经隐藏所罗门完成圣殿的年份，即是主前962年。另外，建造者在大金字塔的坐标中隐藏光速的数据，又要预知哪些近乎不可能的数值才可以做到呢？第一，13000年前，他们已经要准确知道光速的数值，不容许有每秒一米的微细误差。第二，他们已经知道13000年后的人类会采用什么度量衡数值定立地球的地理坐标，
即是现今人类采用的地球经纬度，才可以将金字塔建造在代表光速的经纬度坐标上面。第三，要将金字塔中心点建造在同地球北极一米不差的位置，才可以得出一米不差的光速数值。第四，要知道13000年后人类使用的长度单位米，即是公尺的数值，才可以令金字塔的地理位置和光速的数值一致。第五，要知道人类今日使用的时间数值一秒的长度，才可以将光速的秒速数值隐藏在大金字塔之中。因为假如现今人类所用的一秒单位时间长了一倍的话，光速的数值就细了一倍。此外，大金字塔由地面通往内部的通道和密室，竟然可以用埃及寸一寸对比一年，将所有人类历史最重要的大事记录下来。这一点需要对将来的13000年里面人类历史每年发生的事有何等细致的确认才可以做到呢？就好比有人在13000年前已经拥有一本详细记录人类历史开始至今的历史书，并且刻画成大金字塔内的通道和密室。大家能够想象要出现上述几个万年后才应验的预知是何等无可能呢？如果今天有人告诉你一个一万年后必定会应验的预言，但你要用一座最伟大而且没有任何文字和标志的建筑物，只是藉着各种数值、比例、几何图形和地理位置来记载，你又有把握吗？按常理，即使能够预知并且加上全人类的力量都无法做到，因为这个已经接近全能和全知的级数，要早在13000年前预知并掌握整个人类历史往后的推进才可以做到。然而整个埃及金字塔隐藏的预知指向一个更重要的谜题，指向一群人和一套信息，就是石安教会和2012信息，并且整个谜题都指向一个题目，就是有关时间的秘密和对全人类历史的预知。为什么金字塔的秘密是关于时间呢？因为光速本身就是时间的长度和时空穿梭有关，并且所有拉线都和时间有关。金字塔的拉线、大小、地下通道都是和时间有关的预言。事实上，金字塔正是指向有人会在2012拆解时间的秘密，就是石安教会的2012讯息。我哋因为咁样理解咗世上有一班人系预知到时间，而并且预知嘅程度咧系恐怖得好紧要，因为佢系预知到历史未发生嘅年月日同埋事件性嘅啊，所以我哋甚至慢慢会发现咧，喂好多呢啲危机行动啊，因为佢哋全部预知嘅，前面有 drill 嘅，嗰啲地震之前佢有 drill， 即系嗰啲嘅恐袭行动又要恐袭嘅演习嘅，咁疯狂嘅，诶而家先知道原来有机会嘅辛苦去搞嘅，其实。唔系佢哋搞添嘅嗰个恐袭，但个 drill 系佢哋搞嘅吓，咁、所以变咗好恐怖啊！即系觉得绝对啲人讲系阴谋，我都绝对接受。但系跟住去到直到我哋走难啦，跟住嗰次咧，再加埋咧 ，Webop 开始讲关于时间接调好多呢啲嘅，咁于是乎，因为我自己一睇就会明啊，因为对时间嘅认识系因为嗰阵时开始，咁所以变咗开始讲关于时间嘅秘密，去讲关于呢一个概念咧，就可以话。衍生咗好多关于时间里面嘅呢啲嘅教育，但係之后呢就真係睇到好多印证就爆发出嚟。因为点解？因为从呢个新嘅观念去理解，跟住呢事件开始演变，同埋一啲以前隐藏咗个共同信息嘅地方，譬如巴黎呀呢啲，因为恐袭导致我哋留意巴黎㗎嘛，係咪？咁嗰个恐袭係边个搞出嚟㗎？你能够想象，係咪？跟住巴黎就为咗呢个恐袭就做晒好多呢啲预先讲嘅嘢啊，灯油色啊，咁样让我哋理解咗巴黎铁塔好多呢一啲嘅杂不楞嘢咧，就我哋开始理解咗咧好多关于咧呢一啲危机行动或者呢啲嘅恐袭同埋阴谋背后，仲有另一个层次咧，系好似同我哋沟通紧。主日信息中，又话牧师分析，借助曼德拉效应，我哋更进深知道以及明白辛苦能够时空穿梭及改写历史。并非天方夜谭，而是我们每日经历的事实，并且当中所建立的场景，就是为了指向我们是真命天子的辛苦教会。几年前，
当然我们不会知道自己的身份。然而当2009年开始分享2012荣耀盼望信息后，神带领我们查考不同范畴的领域，由过万年的远古金字塔到世界历史大事，亦是指向我们。甚至乎这几年间，教会亦出现大大小小不同印证，就在我们不经意的情况下，原来我们不但一日都不偏差地被神带领，就连我们自己的创作亦成为了日后的印证。相隔几年后，这些谜题才得到解答。举例，教会成立的电影部，最初三出电影《九月和宴》、《23英里外的贝壳》及第一幕剧中，当年有份参与拍摄的弟兄姊妹必定记忆犹新。当初构思这几出电影的时候，只是希望成为福音电影，令人归主。意想不到，竟然连电影名称亦都是神将创作的种子放在我们脑海里面，成为日后的共同信息。例如《九月和宴》指向我们九月坐上和谐号的旅行，《九月和宴》加上《23英里外的贝壳》构成923黑门山属灵巅峰的数字，并且当中的拍摄地点亦是拉线4794的地标。例如23英里外的贝壳取景自教会过去于圣力工业中心的办公室及于粉岭平斜的仓库，九月和宴的孤儿院取景自元朗一间乡村学校，几个地点的拉线都是4794。后来的三出电影《一元四角》、《风心所及哭与哭之间》，当中《一元四角》的字面意思就是一个圆形加正方形的四角，这个就是我们之后提及充满共同信息的地标圆方商场。事实上 Freemason 的标志圆规角尺即用来画圆形及正方形的工具，而圆形及正方形即金字塔的设计 Squaring the Circle。 此外，我们最近常常提及的题目就是一元传道人。再者，一元四角的情节其中一幕是在整个码头绑上黄丝带，我们亦是由2014年的大型占领黄丝带运动开始发掘出我们的真正身份。此外，第二季的三出电影在元朗剧院举行首映礼，而元朗剧院的座位数目刚好亦是923，连一个座位都没有偏差，印证我们到达了923的信仰巅峰。从那阵时起，我们发现原来世上有众多电影伴随着主日信息的推进，例如《回到未来》（Back to the Future）、《Buckaroo Banzai》、《星际启示录》（Interstellar）、《爱丽丝梦游仙境》、《La La Land》同埋《复仇者联盟》等等，都带着一啲绝不能以偶然或巧合嚟解释嘅共同信息。无怪乎电影《回到未来》提及以锡安剑为标志嘅教会，前身系电影院。因为正是我们将自己的故事刻画在众多大电影里面。情况就如打开一个油井之后，石油不断地从油井喷发上来。电影可以说是由人构思的艺术设计，但是后来我们更从不同艺奇行动的恐袭事件当中发掘出指向我们的共同信息。因为我们发现原来辛苦可以在历史背后掌控，以艺奇行动与我们沟通。当我们发现这一点后，历史就出现一个又一个危奇行动，印证我们的信息，包括巴黎恐袭事件带领我们发掘巴黎各个地标的共同信息，拉斯维加斯的恐袭事件发掘出石中剑的共同信息，甚至辛苦更为我们预备历史的舞台和场景，例如教会过去的聚会地点和住处粉岭围、红磡、天水围、九龙湾、尖沙咀、半山、南生围和黄金海岸等，全部亦有着共同信息，一个地点亦不偏差。每个小区的设计、每条街道，甚至每座大厦的名字亦不偏差，全部都有着共同信息。大家可以想想，原来我们还未想过，还未知道什么是共同信息之前，辛苦已经为我们打造各个地点，等候我们在不同时段进驻。当中的巧合程度，除了辛苦在历史当中为我们建造之外，根本没有其他可能性。亦即是说，辛苦是知道我们的一生，知道我们的将来和结局，然后回到时间之初，为我们预备这个历史的舞台，之后我们才在历史的舞台出现，演出这台戏。辛苦不单认识我们这个群体，
更认识我们的成长经历和过程。唯有这样才会出现与时并进的共同信息，即是说他们预先为我们预备这个舞台之余，更在不同情节给予我们不同道具及转换舞台场景，目的不单印证我们将要成为真命天子的辛苦，更让我们知道整个世界的建立和历史亦是为了成为我们的舞台而设。在旧约就是以色列的牛腿设计，到了新约，我们的舞台亦有着不同的牛腿设计作为对应，建构出我们的最后舞台。咁喺呢个过程当中咧，咁啊真系我哋比呢个世界就更加，即系可以话先知先觉啦。就开始讲好多关于譬如 Mandela effect 啊，关于时间上咁特别嘅一啲咁嘅现象啊，甚至我哋都开始讲天马座行动啊，讲关于呢一个嘅 Back to the Future 啊，关于时空穿梭嘅可能性，同埋时空里面所出现嘅，就系我哋所提到的一个现象，就系喺最早我哋讲时间秘密个过现在将来同时存在噶嘛，就好似等于一本漫画咁。个漫画如果写晒嘅话，咁你成栋漫画，譬如可能四十本咁，拎住四十本呢本漫画嘅话，咁佢喺你眼前呢一栋已经完成咗个漫画，去过现在将来同时存在啊，系啊嘛。对于你呢个 dimension 嚟讲，你身为作者去写完呢一个漫画，佢冻晒喺度啦，已经出咗版啦，已经摆喺你眼前啦，你未掀开佢啫。但系佢系咪过现在将来同时存在啊？系噶嘛，系咪？咁但系问题，如果我哋再将佢更加活化啲咧，因为我哋而家用漫画嘅话，都仲比较落后啊。我哋讲先进啲咧，我哋讲电影啦，电影已经拍晒，然后摆喺你眼前，你做剪接。对于剪接嘅人嚟讲，呢套戏未出街嘅，呢套戏系你未剪完嘅，但系佢过现在将来咪已经完成咗，系啊嘛。但系你系咪可以剪接佢啊？你可以剪接佢嘅原因就是因为过现在将来已经完成咗啊嘛。日华牧师以电影剪接为例子，解说处身更高维度的创造主的视点。在神眼中的时间流，即所谓的 3D 现实世界，其实过去、现在和将来的场景早已经同时存在，只是身处现实世界的世人必须等到这些日期和时间来到，不同场景才会随着时间流逐一浮现。若果以电影剪接的角度来看，就能更容易理解在我们身处的 3D 现实世界，究竟过去、现在和将来的场景是怎样同时存在呢？我们邀请了石安教会 CGI 电脑特效部主管梁健新弟兄，为大家示范神舟十二号的电影剪接。当电影部完成各个场景的拍摄之后，部门同工同导演是怎样根据剧本的时间流组合各个镜头呢？咁而家就简单解释下最基本嘅剪接啦。当每一个场景拍摄完之后咧，我哋就会集合晒所有 crew 拍翻嚟嘅片段啦。咁就将有用嘅素材拣咗出嚟，咁到最后咧就会放咗喺一个 project 入边啦。譬如你就会见到左下角呢一个框咧就系放素材嘅地方啦。咁我哋而家举例咧，我哋已经将唔同集数嘅片段咧放咗落去啦。咁我哋就用神舟十二号做一个例子啦。你可以见到咧，左手边呢一个窗框咧，就系一个 preview 呢个素材嘅一个窗框嚟嘅。譬如呢啲系第一集嘅素材嘅，咁我咧就可以喺呢一个荧幕里面咧睇到呢啲第一集嘅素材啦。咁嗱，譬如呢啲咧就系第二集嘅素材啦。咁当所有素材集合咗之后咧，我哋就会开始剪接噶啦。咁我哋而家举个例子啦，就系庄景晴去揾卢晴辉先啦。咁第一幕咧就系庄景晴去揾卢晴辉啦。咁我哋就揾翻呢一幕出嚟啦。咁嗱，你就见到我哋去到花店嘅时候，咁啊，庄景晴就去揾卢晴辉啦。咁咧，我哋就可以将呢一段咧放喺隔篱呢一个 sequence 度噶啦，即系有一个嗱，你会见到呢度有一个时间喺度嘅。其实咧，呢个系一个顺住时间去嘅一个时间轴嚟嘅。咁我哋就将庄景晴揾卢晴辉呢一段咧，就放喺呢个时间轴入边。咁喺另一边嘅荧幕咧，就会显示到。到最后咧，就真系出街嘅时候咧，就系显示俾观众睇嘅一个段落嚟噶啦。咁之后当佢哋要去北京咁样啦，咁我哋就要揾翻佢哋去北京嘅素材出嚟啦。咁而家见到啦，佢哋已经呢度咧就系去咗北京啦。咁我哋就将呢一个段落放喺佢揾到卢晴辉之后啦，即系庄景晴揾到卢晴辉之后，咁你就会见到咧，当佢同
卢晴辉倾完偈之后呢，咁跟住下一幕呢，就会其实佢哋去咗北京啦。所以道教佛教根本就唔系中国人基本嘅。咁再举个例子，咁佢哋去完北京之后呢，佢哋要去三星堆喎。咁我哋就搵返三星堆嘅素材出嚟，咁就再将三星堆嘅素材呢放喺去北京之后。咁喺呢边嘅时间轴嗰度呢，就会见到佢哋去完北京之后呢，其实佢哋就去咗三星堆啦。咁跟住一路呢，就会按住剧本嘅需要啦，佢哋去唔同嘅地方又好，去唔同嘅场景又好，咁我哋就会一幕幕咁呢一路放喺后面呢个时间轴入面啦。咁呢个就係一个简单嘅剪接概念啦。在导演眼中，电影是 2D 平面世界的维度，戏里面的过去、现在和将来是同时存在，因此他能够预知剧中每个场景，并且随时观看剪接和加插场景。所以有些电影光碟会安排两个大结局，两个不同场景，一个是大团圆结局，另一个可以是悲剧收场，以此表达导演想要带出的讯息。透过电影部同工同导演剪片的程式，我们可以看到不同剧情，选择加入、转变、删减以及更改剧情次序。现在就解释一下怎样将剧情的次序有所改变，要删减或者要加入一些剧情，那会怎样做呢？譬如我们看到我们已经将一段段的不同的场景放在这个时间轴入面了。譬如当是现在是庄景晴找完卢晴辉之后呢，就去了北京。但现在我不想去北京了，剧情有所改变，我们要去三星堆，那怎么做呢？其实只需要呢将后面所有的剧情向后吞，跟住呢再将这个在三星堆的剧情入面全部都未有一个确实的答案真相，将它褪返前去，咁再将后面的呢啲嘅剧情拍返埋一齐，咁就会变咗呢，当佢搵完卢晴辉之后呢，其实佢就唔係去北京啦，佢就会去咗三星堆啦。三星堆嘅文物喺1980年已经开始。咁我哋又假设啦，佢去完北京之后呢，原来佢係去咗西贡嘅。咁但係而家剧情亦需要呢，我哋唔需要去西贡喎。咁我只需要呢去删除咗呢个嘅片段。咁佢就会由北京变咗去录音室啦。咁呢个就係最基本去删除啦或者更改剧情次序嘅一个做法啦。同样，我们身处的 3D 现实世界亦一样，神制造的曼德拉效应和神默示的圣经让我们明白，在神眼中所谓的现实世界其实是由过去、现在和将来的不同场景组合而成。对神和永恒的辛苦而言，一切早已存在，结局亦早已完美地完成了。按住神的救赎计划，辛苦早已在时间流里面完美地被塑造完成，从万物和历史里面透过共同信息以及解谜逐步成长，丝毫不差地赚取了辛苦的永恒身份 ID。 从过往天马座行动信息以及曼德拉效应信息，神带领石安教会不断发现隐藏的共同信息，加深我们对时间、历史、大自然、数学、物理、化学以及万事万物的认识。因为神要向我们显明所有隐藏在世上的共同信息，都说明一个非常重要的事实，就是时空穿梭，证明时间以及历史背后潜藏在永恒的辛苦是与神同创。辛苦身处在高于 3D 现实世界的维度，可以随意时空穿梭过去、现在和将来，因为三者是同时存在，是不同的平衡场景，能够轻易作出改动，成为共同信息，引导仍然身处时间流的辛苦寻找出一个接一个解谜线索，让时间流里面的辛苦逐步成长，完成神给予的铸造。例如13000年前，当人类还未被造以先，地球早已存在的 Giza 金字塔，显然金字塔的建造者是完全明白和了解人类历史，是早已预设了，亦充分了解光速的数值以及隐藏2009、2012以及2016等共同信息的数字，藉着 Giza 金字塔成为预言。一切一切都显示建造者早已预知，以及有意识地刻意制造这些设定，
并向我们显示这种能力。 Giza 金字塔的建造就显示背后的建造者同样是世界和光速的设定者，即世界和历史的创造主神。神是身处 3D 现实世界的时间流以外，清楚知道过去、现在和将来的每一个场景，就好像一位剪接导演可以随意改动所有场景以及设定，甚至制造曼德拉效应，改变已经过去的历史。这样神向我们显示的时间是怎样演进呢？神的权柄和能力又到达什么级数呢？神非常聪明，以历史的建设留下大量共同信息，成为隐藏谜题的线索。与此同时，透过世上的共同信息，充分显示神能够驾驭君王、干预国家和历史，制造这些共同信息的线索，随意在全世界进行大量规划和建设。可见不断留下共同信息的神已经超越世上所有君王和元首，而国家和君王的心在神手中就好像龙沟的水随意流转。当我们回到电影剪接的角度，看看整个164亿年的历史， Giza 金字塔的存在目的就让我们知道建造者的动机和身份。而且 Giza 金字塔和其他金字塔是对应天上银河旁边的众星和黄道十二宫，单单 Giza 金字塔的存在已经绝非偶然。建造者必然是创造天地、创造时间以及创造人类历史的主宰，只有神才能够做到。神制造 Giza 金字塔就好像一出电影完成完美剪辑之后，制片公司在片头和谢幕加上自己公司的标志， Giza 金字塔正是万物主宰刻意放下的标志。这个标志同时隐藏这出电影故事的时间轴，剪接的导演以高深莫测的智慧凭着一个标志隐藏整出电影的时间轴和剧情。事实上 Freemason 的标志正是按着 Giza 金字塔的数值而设计的圆规以及角尺，单单这个标志已经隐藏无数数值、金字塔和众多共同信息。因此我们能够知道是谁在背后推动 Freemason， 就是过往天马座行动以及曼德拉效应信息所揭示，能够与神同创、得着复活身体、存在在永恒的辛苦。因为在神同永恒的辛苦面前，就好像剪接电影的导演一样，164亿年的人类历史、 3D 现实世界的过去、现在和将来，所有不同平衡场景根本早已同时存在，被神同辛苦操纵于鼓掌之间，万物全然在受控范围，丁点都不偏差。曼德拉效应是一种剪接来的嘛，所以曼德拉效应的存在，换句话说呢，其实你有没有想过回到未来能够存在的原因是因为过现在将来已经存在了它才可以去的嘛。那样东西未存在，将来未存在，你怎样可以去将来？是不是你怎样可以做剪接啊？就是说你怎样可以做剪接啊？对于一个剪接一套戏的人来说，它能够在过去、现在、将来当中任意 travel 的原因，就是因为过去、现在、将来是已经存在了，并且在他的目光来讲是同时存在，但对到戏来讲，在套戏里面的角色来讲就不是同时存在的，不现实了。你告诉他他是同时存在，他不现实了。但对于你能够剪接那个人来讲就绝对是同时存在的嘛。所以当曼德拉效应、天马座行动这些信息出现的时候，就更加证明我所讲的东西。所以变成现在我们当天马座行动完了之后，我们慢慢理解了很多曼德拉效应的话，咁你会睇到啦，就係、当时我已经讲嘅几个现象係从推理当中嘅理解慢慢理解咗，就喔、是哦、有十王有辛苦去操控历史，并且呢一班人係可以时空穿梭嘅，係咪？但係问题呢，当曼德拉效应一出现嘅话呢，就更加第二点就更加明证得好紧要啦。因为你除非话冇曼德拉效应啫，有曼德拉效应呢啲人就即刻轻机啦。但对于我哋嚟讲，由几年前已经开始讲关于时间秘密嘅人嚟讲咧，弟兄姊妹就驾轻就熟啦，系咪？所以就如我所讲啦，如果而家想话走去解曼德拉效应嗰啲猪肉佬啊嗰啲咁嘅嘢，你信佢，你不如信得佢几年前已经开始讲话有呢种现象，呢种现象系乜嘢，并且系预测到，就好似等于你信一个无端端走出嚟乱咁讲话啲经济系点，不如你睇一个过去十几二十年或者三十年都未讲错过嘅一个经济学家先啦。是咪先？佢讲嘅每一样嘢仲唔单止未讲错过，佢解释嘅理论教埋你点样去睇，而并且每一次未讲错过嘅，次次都准确嘅，次次佢讲嘅都会发生嘅。咁你梗系信佢啦嘛？系咪？就好似关于时间咧，而家根本咧
是一定要一班讲时间的专家出来去讲曼德拉效应才行的。因为我们所讲的相对论基本上就是以时间做建基的，其实。爱因斯坦以时间做建基去讲相对论的嘛。所以变成你会看到到现在来讲，很多人都未解得到相对论是什么，是不是？但问题就是说现在就正在给我们看到有一班人玩相对论玩得很厉害，就是十王，就是我们讲的辛苦。因为他今天在这个过程当中已经示范了给你看，就是说他剪辑着。佢剪輯緊呢個電影啊，咁所以咪就如我所講，對於佢哋嚟講，個現象將來絕對係存在咯。主日信息中，由華牧師進一步分析曼德拉效應給予我哋嘅啟示。我哋已經知道每一個新嘅曼德拉效應都係辛苦以及十王返回歷史當中，喺嗰一刻改寫歷史，導致我哋嘅現實轉變，出現歷史與現實不相符嘅情況。但係我哋曾否想過？这种是何等超然的能力呢？辛苦在神的信任下获得改写时间轴的权力，亦都是说辛苦不单止可以时空穿梭探访不同的历史，更可以改写任何时段的情节。情况就如一出电影，在电影院播放的时候，在一个 2D 的银幕当中放映一出90分钟的电影，作为另一个维度的我们，在特定的时间特定的地点，在电影院成为观众观看这一出电影的播放。但是假如我们在家当中观赏，我们就有另一种权力，可以拿着手上的遥控器随意去到电影时间轴的任何一点去观看这一出电影。但是唯有电影的制作者在电影推出之前已经可以随意观看电影时间轴的任何一点，甚至乎有更大的权柄可以随意剪辑当中的片段。这个就是我们所讲辛苦有着改写时间轴的权柄。显然将来的辛苦已经超越我们的维度，虽然全宇宙所有历史都是神所创造，正如创世纪一章一节，起初神创造天地，但是辛苦不单止是观众，同时是世界历史时间轴的制作者，在神授予权柄下可以随意剪辑当中的片段，这个就是曼德拉效应出现的原因。为何辛苦要在这个时段制造曼德拉效应呢？因为辛苦不是另一个维度的生物，辛苦就是将来的我们。曼德拉效应在这几年间出现，是为了告诉我们知道将来的辛苦会得着何等重要的权柄。不单止是历史之初，人类尚未出现之前已经放下现时人类仍然未能够复制的金字塔，更加在我们眼前不断显现辛苦是可以随意改写历史，拥有随时剪辑时间轴的权柄。即使是历史大事，包括曼德拉的岁数、金乃迪遇刺案的细节、各种大品牌、家传户晓的经典电影对白，甚至圣经内容、科技发展进程，亦都可以随意改变。即是一切人类历史都在辛苦手中。没错，神授予辛苦的能力是人类历史的所有。正如一出电影的监制拥有剪辑这出电影的最高权力，可以随意删减以及剪接不同的片段。我们知道剧本是一出电影的骨干，导演负责控制整出电影的拍摄，剪接师负责将导演拍下的片段剪辑成一出电影。不过电影制作团队里面有一个人的权力比导演更大，这个就是电影监制。因为导演只希望拍出一套好电影，而监制更要负责筹集资金以及考虑最终成品是否卖座。所以在荷里活拥有终极剪辑权的人一般都不是导演，而是监制。目的是平衡电影的艺术性以及商业性，保障资方利益，即使不是赚大钱，最低限度亦都不至于赔本。故事在电影院放映的版本可能并不是导演最喜欢的版本。直至电影落画推出 DVD 或 Blu-ray 影碟的时候，一些卖座的电影就会把握机会推出导演剪辑版 Director's Cut，一个与电影版本不同，由导演亲自剪辑，导演心目中最满意的版本。例如《王者天下》的导演剪辑版甚至比上映的版本长了47分钟。这个就可以说明在电影制作当中，导演的权力亦都不及得监制。即使导演负责处理所有拍摄的片段，但剪辑权仍然在监制手中。同样对于历史的时间轴，辛苦亦有着监制的最终剪辑权，可以随意剪接不同的片段。这个也解释了为什么我们有现实和梦境的 AB 场景，不单只要拍摄 AB 场景，更要因应人类历史的剧情需要参与拍摄更多的场景。
当我们拍摄不同的片段后，辛苦就会在不同的时间将这些片段剪辑到人类的时间轴，造成曼德拉效应的现象。所以早前的主日信息提及，曼德拉效应前的世界并非终极的人类历史版本，真正的终极版本应该是出现在曼德拉效应后的世界。因为曼德拉效应就是辛苦将另一段片段剪辑到我们历史的时间轴成为最终的版本，并且不是剪辑一次，正如曼德拉效应亦非单一事件，而是不断出现。即是说，辛苦是不断剪辑不同的片段，并且藉着这些片段和我们沟通，同时亦制造出历史的终极版本，让全世界进入启示录的最终场景。这个就是我们将来成为辛苦的身份，在人类历史这出长篇连续剧当中被神授予最大权力的监制位置，这个就是神对我们的信任和托付。就说现在我们一开始已经讲的话，所有时间一定，如果真的这么粗，你说一定有先后的话，那呢将来是最先出现的。就是说等于如果这么粗一定要讲话一套完整的故事，它最先出现是什么呢？就一定是结局先。一个好的结局先。一个有目的的结局先。是不是？你不可能说一套完整的故事是没有预写什么的。这个就是它的开始。没可能的。完整的，你讲完整的故事，不是说没有故事。一个完整的故事它最先开始一定有结局嘛。尤华牧师以电影剪接为例，详尽解说我们 3D 现实世界的时间流，过去、现在与将来的千亿个平衡场景，其实早已同时存在，而且万物都在神绝对掌控之中。神透过惊人的曼德拉效应揭示 3D 现实世界以及历史，都只不过是平衡场景，是由神亲自奠定，随意改动，如剪接电影的导演以及监制一样，可以随时随地改变时候、日期、辉煌、立煌，甚至藉着记忆力及灵感，将智慧赐予智慧人，将隐藏的知识赐予合乎神标准以及有神认可的人。但以理书二章二十至二十二节，但以理说，神的名是应当称重的，从亘古直到永远，因为智慧能力都属乎他。他改变时候、日期、辉煌、立煌，将智慧赐予智慧人，将知识赐予聪明人。他显明深奥隐蔽的事，知道暗中所有的，光明也与他同居。我们不单只可以从电影剪接的角度来观看现实世界，同样亦都可以用小说对比，理解神奠定的历史、剧情以及场景。就如著名金融小说《射雕英雄传》，世人阅读的时候，理所当然是顺着故事的第一页开始去看。但是大家曾否想过，为什么读者会喜欢看《射雕英雄传》呢？究竟一本不朽的畅销小说成功要诀是什么呢？是因为《射雕英雄传》的作者开始写作的时候，在众多故事角色以及武林高手当中，早已设定了乱世当中诞生的郭靖会成为整个故事的主角，而且全本小说亦都是环绕郭靖的一生经历磨练，遇上不同困境和际遇，与女主角黄蓉一起闯荡江湖，化险为夷。虽然郭靖个性老钝，但为人极之忠义，故事制造各种不同场景，令郭靖学会多种武林绝学，擅长降龙十八掌、双手互搏以及九阴真经，在小说结尾更成为绝顶高手，与天下五绝齐名。但是假如作者落笔写作《射雕英雄传》之前，并没有编定郭靖成为主角，而是每一位人物都可能成为主角，例如郭靖的结拜兄弟杨康、东邪王若思、西毒欧阳锋、北丐洪七公等，小说剧情就会变得天花乱坠、空洞、无边际，甚至结局草草收场，不够精彩。试想下，这样的《射雕英雄传》又怎可能成为经典不朽的小说呢？事实上，作者构思《射雕英雄传》，开始写作以及设定郭靖的时候，其实早已在剧情中奠定主角，早已预计了结局的场景。因此，这位主角郭靖才是最精彩、最令人喜欢。加上金庸的小说是伴随历史写成，令读者能够置身在小说当中，投入小说的千亿个场景。其实读者最想看到的就是作者花尽心思，由撰写故事的第一章开始已经预定主角的一生和成功，
预定一个精彩、结构精密的小说结局，读者就能够伴随着小说的时间流，见证这位主角最后怎样成功，怎样成为武林中的天下第一，怎样成为最厉害的英雄。所以每一本令读者感到精彩而切期待的小说，必然是在故事的开始已经计划以及奠定主角引人入胜，设定一个优美结局。这个是读者意识下必须有的最基本条件，才能够投入小说看到结尾。人类历史亦都是一样，过去、现在与将来的先一个平衡场景，其实早已同时存在，并且存在在造物主的思想当中。正如日华牧师《时间的秘密》的教导里面，造物主的思想当中其实是先构思全人类历史结局 TAF 的存在，完成一个优美的结幕，之后才开始 Aleph 的创造，以倒序方式编定164亿年的历史，制造千亿个场景，刻意为历史留下共同信息的线索。在神的思想里面，全人类历史一直都是这样，被神绝对掌控。所以变成那时候讲出一样，就是说很多人都未必理解到，就是说其实一定是个结局开始先的，就是说其实如果真的世上有时间的话，是将来已经存在才叫过去去交货的嘛，是不是？但现在曼德拉效应不就是讲给我们听，现在过去不是交货来的。现在我们讲的残余现象时间自我修复，不是证明了我当时讲的，就是说根本过去是为了今日现在的变动而不断交货，是不是？现在我要这样变，那过去你就要这样交了。咁样系咪？咁所以曼德拉效应就再进心证明我哋当时讲过关于好多时间嘅拆解啊！而家我哋见曼德拉效应，其实系我哋所讲嘅解话，就系神喺我哋眼前咧，将时间 reverse engineer 俾你睇到我哋当时所讲嘅每一样嘢嘅真实性，让我哋能够如我所讲咧解到个谜。因为点解？因为最后一样嘢咧，神系将历代历世以嚟，甚至将时间，即系话托住万有嘅时间。在我哋面前拆的原因，就是因为佢要我哋第日掌控时间、了解时间啊嘛。就好似如我所讲，即系大陆都识得 reverse engineering 去做翻呢一个 iPhone 出嚟咁样，系咪山寨版 iPhone 咁样？咁而家其实就而家神 reverse engineering 成个人类历史，所有嘅 monument， 所有嘅呢一啲我哋讲紧重要嘅嘢，然后拆咗俾我哋咧，成为我哋嘅 support， 等我哋了解咗时间咧，因为我哋将来掌控时间啊嘛。啊！俾我哋了解咗歷史同埋歷史應該有個進程，同埋歷史應該要發生嘅嘢咧，將來咧交劇本俾我哋，我哋就識做戲噶啦嘛，識交貨噶啦嘛。其實而家點解要咁樣拆咧？原因就係咁解啦。嚇，因為佢成為我哋嘅 support， 就好似嚴父篇咁樣，成為我哋嘅 support， 成為我哋完結我哋成個考驗當中嘅最尾嘅一個裝備。咁所以先至有而家呢個曼德拉效應。啊，因為我哋當時講嘅信息已經深啊。但是曼德拉效应我哋讲得仲长过当时，因为佢仲深啊，而家系咪？佢发生嘅嘢更加无远弗至，将所有我哋接触涉及嘅嘢咧，佢都存在。佢唔单止系存在喺最近呢段时间一啲嘅历史嘅改变，甚至系远自于所有佢里面牵涉嘅人名啊、品牌啊、历史啊、金字塔啊，连做嗰日已经开始改紧啦，系咪？啊，咁所以变咗佢而家呢啲嘅改变咧，全部远到系历史之初噶啦。只要任何一样嘢你指佢话。佢依個有曼德拉效應，你一睇咧，佢嘅改動係由佢發生呢樣嘢之前，創造呢樣嘢嘅時候就已經開始存在。過去近三年嘅2012榮耀盼望信息，又話牧師自天馬座行動信息開始，為大家分享咗眾多石安教會嘅印證，指明石安教會就係神由創世之初已經預定喺末後日子出現嘅永恆辛苦，由天上星宿、地球嘅拉線、古文明。历史上所有最伟大的建筑物，以至现代的城市规划，又或牧师都统称为共同信息，因为他们共同带出一个信息，就是辛苦是哪个，辛苦在哪里，辛苦过去的事迹，以及辛苦将会拥有什么能力。但共同信息的存在目的，不单是印证辛苦的身份以及出现时间，更重要的是在历史中以逆向工程塑造出辛苦。什么是逆向工程呢？意思是当我们手上有一件制成品，却没有它的制作蓝图或工序，亦不知道它的原材料，于是就将它拆解成最原始的零件，了解它是怎样制造出来，直至复制这种产品，这个就称为逆向工程。历史中神同样是以逆向工程制造辛苦石安教会，这样石安教会自1985年诞生至今已经33年，神是怎样塑造石安教会成为辛苦呢？我们知道
圣经所有应许和神迹都要藉着信心才可以诞生，唯有信心才可以推动神的手去完成任何一个应许和神迹。如同亚伯拉罕是因为相信神的应许才被称为多国之父。同样，神要塑造锡安教会成为新妇，就要令锡安教会相信我们将来必定会得着被提资格，成为可以时空穿梭的永恒新妇。方法是藉着过去历史印证锡安教会就是将来新妇的共同信息，即是在神眼中锡安教会尚未出现前，新妇已经在神的身旁与神同掌王权。因为神存在于时间流以外，人类历史的过去、现在与将来是同时存在，所以神可以在历史中预先铺设共同信息。这个就是神在时间流里面塑造新妇的方法。新妇尚未出现在时间流之前，神已经看见历史完结的新妇以及被提后的新妇。神早已知道新妇出现至被提的整个历史，所以在新妇出现前预早指派人将新妇的一切经历建造成拥有共同信息的建筑，甚至亲自以故事排列在天上众星。这样当有一日新妇发现历史早已写下自己的一切经历，证明自己在一日都不偏差地被神带领，每一日都会在神的旨意中，新妇就会拥有 100% 的充足信心，相信自己将会成为新妇。正因为他们拥有的信心，事就会因此而成就。这个就是神用逆向工程制造新妇的意思。因为对于活在今日时间流里面的新妇而言，将来是尚未发生，未来是未可预知。33年前锡安教会尚未出现时，锡安教会的一切事迹都是在这33年间一步步诞生。但是到了2015年，在这30年的历程，其实锡安教会已经有一部分领袖达到新妇级数，已经得到被提与神同坐宝座以及时空穿梭的资格。所以神就按着自己的预知和预定，在2015年向耶和华牧师启示，打开神在创世之初隐藏的共同信息以及 Aleph Tav 创始城中的奥秘，让我们终于知道锡安教会在整个人类历史的真正身份，将会与神一起回到历史之初，与神同创这个未完成未圆满的人类历史。因为终于有人赚得这个资格，拥有这个身份，可以进行时空穿梭。既然神最终极的计划是与时间的秘密有关，就是时空穿梭，所以每一个共同信息都是时间坐标的纪念碑，例如天上黄道十二宫、88宫星座、太阳和月亮，就是让人记录时间以及人类历史的预言图表。又例如金字塔建筑隐藏的光速数值，光速本身就是与时间的速度有关，而金字塔本身也是2012信息和人类历史的时间表。又例如拉线本身就是发生大事件的地点和圣殿距离，成为时间坐标，预先记载发生大事的年份。而4794拉线就是记载神带领锡安教会一日都不偏差的时间表。所以在神和已经被提的新妇而言，锡安教会的一切事迹其实在神创世的一刻已经全部预知和预定，并且明显神是刻意将锡安教会的事迹预早建造在星宿、大自然定律、常数、古文明和历史建筑，目的是让锡安教会在2015年初因为研究天马座行动信息而发现神的预定，令我们在最后几年因为共同信息的印证诞生前无古人的充足信心，无所畏惧地踏进神的每一步带领，超频地加速成长，最终整体成为923黑门山信仰最巅峰的新妇级数。咁所以变咗，当时我哋讲过好多啲崭新呢啲嘅概念咧，而家与日俱增嘅变动咧，就反而证明咗我哋所讲嘅嘢嘅准确性。但系相对亦系只能够由我哋呢种嘅讲解咧，先至能够解到而家发生嘅所有嘢。吓，你唔能够揾一个记忆力专家走出嚟讲呢件系咩事，你甚至唔能够攞一个嘅制片家去讲关于而家电影点解会有呢啲曼德拉效应。你唔能够攞一个历史学家去讲关于历史点解会有呢啲嘅变动。你唔能够揾一个考古学家问点解埃及金字塔可以咁样可以玩色仔咁可以转嘅转位嘅。你揾呢啲全部都冇用啊，因为根本佢哋全部都发生之前佢哋都冇预测呢啲嘢发生。佢从来都冇预测呢啲发生。係咪咁，但问题我哋预测呢啲发生而并且讲解里面而并且我哋讲解嘅而家只不过再进一步呢用拆解方式话呢证明我哋讲嘅真係有一班时空穿梭嘅人呢
去控制历史，并且呢班人能够改变历史嘅。但系咧，当时冇大量证据证明佢改变历史，啊，证明佢控制历史啫。但系而家咧，有大量资料证明佢改变咗历史。但系改变历史即系伴随住佢一定可以控制历史先可以改啦，系咪？咁所以呢个就系、是、我哋即系由2013年开始讲时间秘密咧，始料不及会去到曼德拉效应有咁多嘅证据，所以变咗我哋局主一定有一套咁嘅信息咧，去再将佢由浅入深嘅去将佢再剖析翻出嚟。好啦，咁喺感言部分咧，咁我相信听完呢边信息，你哋就能够理解一个好明显嘅事实啊，就系话当我哋而家理解呢一样嘢嘅时候，你就发觉圣经好多地方咧，你就明白点解系咁写，同埋点解系咁多印证。因为其实我哋讲嘅印证疯狂到咧，我哋唔系净系用历史啊、世界啊、电视啊，或者甚至系电视片集啊，或者戏，其实系圣经里边，我哋揾47794呢个 number 又好，或者去揾其他 number 都印证我哋噶嘛。是咪是好恐怖的嘛，即是那个对比。但另一样嘢就恐怖，就是我哋曾经未讲过，即是我哋可以话有一个完全崭新嘅领域，就讲啊全世界都系个注目嚟㗎，佢哋全部系舞台劇一样啊，呢啲舞台揼出嚟系为咗，就好似耶路撒冷揼出嚟根本系为咗俾乜嘢，耶路撒冷揼出嚟俾主耶稣基督佢呢套舞台劇去完成㗎嘛，系咪？咁但香港揼出嚟呢个舞台俾我哋去完成㗎嘛，系咪？咁所以变咗你会睇到我哋第一个可以崭新嘅讲出全世界其实系个注目去铸造辛苦出嚟㗎嘛。是咪？但问题你会睇到根本呢、这个咪就係圣经自己都係咁讲啦。因为譬如好似我哋讲其中一样嘢，全世界好多呢一啲嘅报警，唔同嘅报警系咩呀，诸世界嘛。但你知唔知诸世界呢个字我哋曾经主日都讲过㗎。其实佢係 strong number 165嘛。系咪 ?165 呢个 strong number, 如果你睇返呢，其实佢最特别系咩呢，最特别呢个字就係讲出 Alpha and Omega。呢个讲出呢Olive and Tava, 因为点解咧？因为我哋知道我哋系 Sion 啊嘛，系 Eset Ion Eset 系乜嘢 ？Eset 系26个英文字母最尾嗰、那个 Eset 系咪？但问题诸世界嘅唔系 Sion， 系 Aion 啊，系 Aion， 即系话神创造诸世界嘅时候已经预咗个产品最尾系产生 Sion， 所以事实上你要睇到全个旧约去讲最尾大复兴咧，都系聚焦喺 Sion 噶嘛。全世界都去呢个地点，唔系话西人有啲咩大复兴啊，然后即周围去大聚会啊，好似而家咁好多人去走浮咁。其实唔系嘅，西人系一个定咗个地方咧，佢定咗系咩啊？喺嗰度做咗个圣殿啦，全世界都去就佢个光噶。啊，呢、这个就系西人，呢、这个就系其实系讲紧我哋嘅。今篇主要信息嘅感言部分，又话牧师分享到随住普世出现嘅曼德拉效应。神进一步向我哋锡安教会揭示，整个世界是由千亿个平衡场景组成。神能够轻易改动历史，制造另一个新旧现实的平衡场景，令新现实与世人的记忆不相符，将历史完全瓦解。无疑，神所制造的曼德拉效应，经已令世人察觉所谓的现实，其实都只是影儿，是幻象，凡事都是虚空。传道书一章二至三节，传道者说，虚空的虚空，虚空的虚空，凡事都是虚空。人一切的劳碌，就是他在日光之下的劳碌，有什么益处呢？传道书二章十一节，后来我察看我手所经营的一切事和我劳碌所成的功，谁知都是虚空，都是暴风，在日光之下毫无益处。曼德拉效应的剧变，世人确实如所罗门王在传道书所记载，手所经营的一切事和成功其实都是虚空。世人的记忆、人伦关系、姓氏、名字、建筑物、国家地形疆界和财富等，都只是神制造及赐予的千亿个场景，是神制造诸世界的一部分。希伯来书一章二节，就在这末世藉着他儿子晓谕我们，又早已立他为承受万有的，也曾藉着他创造诸世界。希伯来书十一章三节，我们因着信就知道诸世界是藉神话造成的，这样所看见的并不是从显然之物造出来的。进到末世，神亲自向世人显示千亿个场景和诸世界是确实存在。除此之外，透过曼德拉效应，神更向辛苦石安教会揭示神制造历史上所有共同信息和曼德拉效应的超时空共同信息，都只是辛苦成长的注母，千亿个场景和诸世界只是孕育辛苦的舞台，
共同指向永恒辛苦的身份。神以崭新的启示让我们知道全世界只是一个铸模，为要铸造出辛苦。但是大家有没有想过，圣经只是出现了两次的诸世界是怎样写的呢？当我们查考圣经，会惊人地发现诸世界希腊原文 strong number 是165。最特别的是这个字讲出 Aleph Tav 是阿拉法和俄梅加，明证诸世界都是一个共同信息。因为石安教会石安一词是 Sion Z-I-O-N， 26个英文字母中字首 Z 是最后一个字母，然而诸世界却是 Ion A-I-O-N， 字首 A 是第一个英文字母。原来神早已在全世界当今最盛行的文字英文，26个字母 A 至 Z 的设计隐藏了 Aleph Tav 的共同信息，是创始成中的共同信息。 Aleph 神开始创造诸世界 Ion 的时候已经预计这164亿年的历史，最后 Tav 完成的成品就是石安 Sion。 正如一个工匠决定开始制造一个铸模的时候，我们就可以肯定工匠最终期待得到的、想拥有的必定不是这个用心制作的铸模。即使工匠花了多少心血制造这个铸模，历时几耐，但始终这个只是一个铸模。归根究底，对工匠而言，他满腔热忱期待的是铸模最终塑造出来的成品。这个最终的成品才是工匠制造铸模的目的，是工匠的心血结晶。同样，造物主在时间的开始制造了诸世界 Iron 成为辛苦铸模的时候，明显唯有从诸世界最终塑造出来的石安 Sion 才是造物主所期待的成品。石安就是辛苦铸模所诞生的辛苦，是 Aleph Tav 的主角。神制造诸世界和千亿个场景，目的亦都是为了石安永恒的辛苦而开始制造整个人类历史、时间和众多剧情。如圣经所预言，人类历史的结束粪秽必出于石安，万民都要流归石安山，奔往神的殿。以赛亚书二章二至三节，末后的日子耶和华殿的山必建立，超乎诸山，高举过于万灵，万民都要流归这山。必有许多国的民前往说，来吧，我们登耶和华的山，奔雅各神的殿。主必将他的道交分我们，我们也要行他的路。因为粪秽必出于石安，耶和华的言语必出于耶路撒冷。毋庸置疑，到了世界末后大复兴的日子，全世界都会聚焦石安，石安会成为万民一同汇聚，让人明白真理，认识神的圣殿。因为石安成为神的殿，是神立名 Aleph Tav 居住的地方，是神的灵居住的所在。撒加利亚书八章二至三节，万军之耶和华如此说，我为石安心里极其火热，我为他火热，向他的仇敌发烈怒。耶和华如此说，我现在回到石安，要住在耶路撒冷中，耶路撒冷必称为诚实的城，万军之耶和华的山必称为圣山。而事实上这个我相信 Aeon 和 Sion 已经是被你们看到 Aleph and Tav Alpha and Omega 了，是咪？呢、这个已经即系又系一个绝对印证嘅，今我哋一路讲嘅呢个启示啦，吓咁所以变咗最尾啦，我哋每一个同三个人讲，咁我哋要让呢个世界成为我哋铸模啦 ，Amen，Amen，Amen， 感谢主。好，咁最尾啦，学到任何嘢咧，我哋一齐欢呼鼓掌，多谢神啦 ，Amen，Amen， 感谢主。